大家好，大家吃过甘蔗吗？下面一起来了解甘蔗的诸多益处。秋冬时节，甘蔗迎来了丰收，其甘甜的口感深受喜爱。尤其在气候干燥之时，喉咙容易感到干痒，此时来一杯甘蔗水，便能带来即刻的舒缓。甘蔗水是用新鲜的甘蔗压榨而成，富含多种营养成分与药用的精华。生食甘蔗可以清热解毒，将其煮水饮用可以润燥止渴，化痰的效果很好。接下来我们一起来了解它很多的好处。第一，舒缓秋燥；第二，可以强化免疫；第三，可以助力蛋白质的构建，还可以滋养气血，舒缓咳嗽，润肺养肺。甘蔗以其性寒甘甜的特性，成为秋冬季节的理想的饮品，能够有效清热润燥。常常喝一些甘蔗水，可以缓解因为空气干燥引发的口干舌燥、咽喉不适等问题。甘蔗类富含糖分、维生素 C、E 以及多种矿物质、氨基酸，这些营养素协同作用，促进体内新陈代谢，提升免疫力，为身体筑起坚实的防御屏障。甘蔗中的营养精华能够促进蛋白质的合成过程，对于促进肾脏发育、加速组织修复具有不可或缺的作用。甘蔗富含铁质，构成血红蛋白的关键元素，定期饮用一些甘蔗水，有助于预防缺铁性贫血。甘蔗煮水饮用可以起到润肺的效果很好，特别适合在干燥季节或者咳嗽频繁的时候饮用，能够有效缓解咳嗽的症状，保护呼吸道的健康。甘蔗水可以多样搭配，比如甘蔗马梨能够润肺，也就是原材料有甘蔗和马梨一起煮喝水，还有甘蔗百合安神，原材料就是甘蔗百合一起煮水。再就是甘蔗和白萝卜一起煮，可以消食、化痰、止咳。甘蔗、桂花一起煮，那就是甘蔗水、桂花，还可以放一些枸杞，可以养肝。享受甘蔗水的健康小贴士：一定要适量，第二要趁热的用，再就是参考你的自己的体质。适量是指尽管甘蔗水益处很多，但享受的时候需要节制，过量的饮用就会带来糖分过量的风险，不利于身体健康。每天可以喝1到2次，保持每次适量的喝，以平衡健康。趁热，甘蔗煮水以后，趁热饮用，更好地锁住丰富的营养成分，促进身体迅速的吸收其精华，尤其是止咳化痰的功效更佳。根据你的体质，因为甘蔗水是偏寒凉的，对于体质偏寒或者虚寒症状的人来说，过量饮用可能会引发腹泻、腹痛等一些不良的反应。在享受甘蔗水的甜美的时候，务必结合个人的体质、健康状况，适量的饮用，以达到最佳的养生效果。就讲到这，谢谢您收听。